咱很多家人们都给评论区都问这个江淮18的机器后耳带还有滤杯里，不知道怎么改电启动。咱今天带咱家人们看看这个电启动究竟是怎么改的这个带滤杯的。首先咱把这个后盖给它拆下来，想我的使用。这个地方下边的套头是扳手卸了。这后盖都不要了，咱换上这种专用后盖。这两个需油管位置，这个地方得堵路。干的时候，咱这个两个眼注意，这两眼注意，一定要用电焊给它堵住，要不然这机油从这边进到油那块的机油压力都降低了。也堵住，这个有点焊，不是那行的。那是拿上的？这是磨用的劲儿。伙计，你买这个都要伙计。哎，我这个买东西都给伙计。中了不啦？到试试，中了。好，2吧，试试，更扎合上，油门加一下，试试。